下班了，姐，我来了。好，哎，你来个蒜苗外婆菜。外婆菜。对，蒜苗外婆菜炒鸡蛋，这个好吃。嗯，这我吃过一些。下饭绝对好吃。对，外婆菜就很香嘛。糖醋大虾。是甜口的是吧？对，甜口的。好的。今天给你摆个盘。哈哈哈。漂亮。漂亮，姐，我早上吃的工作餐还要摆盘搞的。再来个凉拌秋葵。哦，好。这叫捞汁秋葵，看那里边还有花椒，麻麻辣辣的。我秋葵是带麻口的是吧？还。哎，那这种口味我第一次吃，哎姐。尝尝啊。嗯。还有这个。这鸭腿是吧？对，鸭腿。这鸭爪吗？这鸡爪。哦，鸡爪是吧？对。哦。我鸡爪鸭爪老是分不清的。咱们今天上的新品。这是啥？升级的。哦。酸菜肥肠。哦，对，我就看这像长得像肥肠，这玩意好吃是吧？好。这个育儿烧鸡。哦，育儿烧鸡，姐，这怎么帮我搞放下？这个是广西的荔浦这个芋头。荔浦都芋头是吧？嗯，对。是广西那边的芋头哦，广西芋头不一样。荔浦芋头，我这哦，我第一次听。这是咕噜肉。好的，咕噜咕噜肉。一片咕噜。哦，好。怀孕的人喜欢。谁怀孕啊，姐？我们怀孕的人喜欢。哦，现在这个吧。哦，好，下面抱抱茶，姐，抱抱茶，抱抱茶，姐，我想吃抱抱茶。啊，好好，抱抱茶，那两天都给我行。米饭上我给你带点东西，带点啥嘞？带点，就那个咖喱，咖喱姐。帮我弄点咖喱吧，对，浇一勺咖喱吧。那就我觉得。哇，可以，我还想搞两朵西兰花呗，姐。啊，西兰花。对，西兰花帮我搞一点。西兰花好吃呗。好，最后配上一瓶冰可乐，再来一顿简单的工作餐就好了。